2018年7月14日晚，柳岩在自己个人微博晒出自己的一组黑白自拍，并配文单字素。照片中的柳岩素颜上阵，浓眉大眼高鼻梁，一头乌黑秀发，长发飘飘，脸庞消瘦，整个人呈暗黑系列，尖下巴非常惹眼。不少网友纷纷评论道：女神好美啊，表白，好久不见的素雅魅力，我发现你有演恐怖片的天赋，宇宙第一偷心贼除了柳岩还有谁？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